性人物的绘画呢，其实是有非常悠久的历史。它呢，在古代中国传统绘画中呢，被称为仕女画，是人物画的重要分支。那么仕女画呢，其实有非常漫长的这个发展历史。那么我们非常幸运的是，故宫博物院收藏有众多珍贵的文物。那这些文物呢，可以支持我们把这个仕女画的脉络做一个完整的呈现。仕女画其实在发展过程中呢，是有这个非常明显的时代风格和特征的，而且呢，他还创作了很多的佳人的形象。那通过这些佳人的形象呢，我们不仅可以了解到各时代美术史的发展风格，也能够通过画面中所表现的故事内容，去了解古代女性的精神世界和日常生活。我们这次展览中最重要的展品呢，其实就是传为唐代画家周昉所绘制的《惠善仕女图》。这件作品呢，可以说是我们这个一级甲的一件作品哈，也是禁止出境的文物之一。我们可以从画面上看到仕女的形象是那种比较典型的、比较丰腴的那种唐代女子的形象。知道视频，有趣有料的新闻短视频。